爸爸啊，不去了你们？那爸爸不去了。你去？嗯。大家猜猜我这深一脚浅一脚这来干啥来了？这泥。大棚开始育苗了，这2天下过雨，你瞅瞅这地上可难走了。我这脚上的泥比我这鞋都沉。我妈说了，现在天气热了，大棚中午没法干活，就得趁早干。今天特意起了个大早过来帮忙一块干活。这没想到还没到大棚呢，我差点就摔这泥地里了。哎呦，真吓人！给姐妹们听听最原始的青蛙叫。姐妹们看，这是3个月前栽的草莓苗，现在都已经长满棚了，老多了。今天是2026年的7月9号，我们要把3个月前栽的这些草莓苗移到新的草莓棚里去，很快就能可以插苗，就可以吃上新的草莓了。妈，你跟爸几点过来就开始干了6点半就来了。4点半。啊。哎呀，你不这时候盖也大棚里边淹，这么干了。今天这是要干啥呀？这不得推上来得挪那个棚去插上。哦，就把这长出来的这个苗儿，剪一部分在另外一个棚呗。我跟你一块干吧，你教教我咋弄。我会呀。那你教教我呗。我会了就可以跟你一块干了嘛。好。我剪这个那都留着，你看嘛呀，都没有根儿。有根儿的剪了就行。这那都留着啊。好的。哎，真没想到，这一颗草莓苗能长出来这么长。你这一下这又是3颗苗。姐妹们看看，这是有苗不愁长，这新长出来的根儿，这铺了布了它都能扎上，这都长上了。哎呦，这还挺不好拽。你看这根儿。哎呀，妈，这些苗剪完了以后要剪哪儿？上咱那开始。把这边哈。我剪的还行。姐妹们，当当，看看长出草莓来了。这草莓还挺红，这应该算熟了吧？这现在这个头看着有点小，我先尝一尝这味道咋样。哎呀，哎，真酸！哎呦，我这嘴里一直流口水，酸的。现在这草莓没法吃啊，太酸了。哎呀，剪完了，妈，这剪完了以后要咋弄啊？是咱拉那边这个小育苗棚去。还要再换个棚。过几个日剪修剪，插地下去。这就开始要插苗了。看这草莓苗捡了满满的一车，这棚里还有好些呢。妈，现在这草莓苗把它插地上还用干别的不？就是就可以直接等着它长草莓啦？不行，你得有插上以后得有50天，就上草莓棚了，就得领上去了。那现在不是直接插苗吗？不是，你先插地下叫它长。还得插地上长长。长得有50天，这不就上领了，上草莓棚里边去了。到时候上了大棚里就等着它长草莓了呗。快了。快了。你不那大姐跟那爸爸上韩国？去不了了，那爸爸。不去了你们？那爸爸不去了。你去？我说呢，这就是那我就俺3个去。行。明年那大姐说明年得跟那爸爸去。明年早点。草莓一结束了，你们就去。是。哎呦，这个地。今年不行了，今年插上苗吧。那爸得管理苗子。这还离不了人儿。一天一遍水一遍雨，这个时候这个最重要时刻了。是。离不了那爸爸。你慢点。那爸爸管理可不伤心去了，你这得1年的收成。是，这没办法，遇到这种情况呢，出去玩只能等等。那你明年早点吧。那大姐说明年多点都那来个1个星期也不好都什么
我明年来就多做些一去。对，明年时间充裕了，可以多去玩玩。嗯，姐妹们，有没有知道这个大叶子是什么东西？刚才大棚里剪下来的苗都栽到这边的小棚里，妈雇了几个婶子在这帮忙剪下苗。这婶子们剪好的苗子，全都栽到这边地里，爸就在这浇水。爸，我来浇会儿，这活儿应该好干，我来干。你也过有经验了啊，其实每个地多浇点呗。啊，多浇点没事哈。不行，我谁也不用啊，现在我用啊，多的也不贵。我往河里插过，又往从河里拿出来过，这也剪过苗，这也栽过苗。咱们得带上你的啥事儿？不就是今天就是你的工作。下培养结巴人，培养个结巴人。我先学着。你在大棚里头的想哈，有的。妈不剪了？不剪为啥？归叶了，你别归叶，这有归叶了，就剪了，现在不剪了。这今天刚栽好的苗子，就给它们铺上这个遮阳瓦，再撒点水给上面保湿。天气实在是太热了，这大棚里又闷又热，就跟蒸桑拿似的，天然的桑拿房。姐妹们，有喜欢蒸桑拿的，欢迎来我们家大棚啊，免费蒸桑拿。姐妹们，你们能看见彩虹吗？这上午这弄完了，懂了，结束。没有叶了。那你赶紧回去休息吧，你跟爸。那我们就回去看西西，西西还搁家睡觉了。好。明天回来带回去洗脸。啊，行，肯定的。好几天西西晚回来了。回来啦！嗨，西西，你睡醒啦？啊？嘿嘿，你想我吗？亲亲我。哎呦，真好。中午简单点，煮个冷面吃得了，省事儿。哎呀，这个包里面这啥呀？一包泡菜，辣椒酱，冷面的汤，还有一袋面。这一煮一拌省事儿，这多简单呀！这面煮个1分钟左右差不多，捞出来过凉水。冷面酱，泡菜，再来个鸡蛋。妈妈吃饭吧。妈妈快吃饭。尝尝这冷面行不行？先尝尝汤。好吃。西西想吃吗？吃。要吃。尝一口啊。你看小眼神不让吃。辣。还行，这面能咬动哈。咬动。没事儿，咬不动啊，过2天就能安上牙了。到时候再吃好吃的。这夏天天热，吃一口冷面真爽。姐妹们有没有喜欢吃这种冷面的？这是酸甜口哈，也不辣。这一早起发现这一上午时间真长，干一上午活，回来吃个饭，这才11点，这一上午过得是真充足。